终于来到台中了。我觉得台中的特色就是所有的饭店、餐厅都很大，然后确实来到一个废墟来做今天的第一个景点。首先这里呢，盖的是会展，现在已经是临时区了，所以如果你想要在这里拿走任何的零食，都是免费的。还有我最喜欢的 Kido。好，那我们再看看，这里呢就是我们用餐的地方，就是晚餐和早餐可能要用餐的地方，小小的。哦，那是阿波岛8.6分的一个啤酒的饭店。然后这里呢，就要可以坐下来自己好好看这个地方，那个水果，这个很年轻的一个感觉。然后进来过后，你会发现这里还蛮多食材，这些蕨类，你的偏向只是在一个废墟里面，然后它都开在天上。后现代风格的一个工业风的一个商业，然后这个是我们那种食物的味道，实在太棒了，70分多斤嘛。啊，对了，很多人都找不到它的入口在哪里，它入口应该我们的正前方侧门口。啊，去过哪里？是生锈的。好，我的台中朋友来介绍我来这个废墟花园里面。而且订的是一个有浴缸的一个房间，大家看看，然后可以看到这里的天花板还是一样有工业风的感觉，然后这里还有一个阳台，然后我们来看看它的浴缸，哇，百叶窗再加上浴缸，这感觉是不是很适合在这里泡一整天？哦，望出去就是台中的市集，不错，可以好好的泡澡。好，可是我们今天我们的好朋友帮我们争取到，可以看看他的行政套房有多美。来看看，就在隔壁。哇，有一个非常有科技感的一个皮革沙发，非常宽敞、长方形的一个格局。这里一样有阳台。当然比隔壁来说大上不大倍。哇！台中呢，就是不太会下雨的一个城市，所以今天就算是台风天，
睡还是风光明媚。我觉得星期一来住饭店的好处在说人会很少，然后就会好好享受整个饭店给你的氛围，像这个整个工业风的安静的感觉，和自然融为一体。让我好好享受这个饭店。紫光这里呢，不是一个普通的饭店，它比较像是一个艺术馆、美术馆，所以有些甚至我觉得像一些建筑系，或是一些美术系，或是设计系的人，都可以来这观摩一下这里的晚上和白天的景有点不太一样。白天是用自然的采光颓废的美，晚上的时候它又变成它在打工的时候，会发现。好像古典音乐，不知道你能不能感觉到？如果你喜欢一个人旅行的话，那就想要跟别人聊天，记得老板娘绝对是你的好伙伴。还有，如果你觉得我介绍不错的话，记得订阅、按赞、分享哦。当然还要开启订阅铃哦。晴的夜晚，就这样咯。豆浆好像是现磨的，是猪肉，然后蛋卷，还有生菜沙拉。真的可以拍一整天都不为过，因为每一个地方都会拍出不一样的感觉，有一种横看成岭侧成峰的感觉，每个角度都完美。如果是说我住在森林之中，就不会过。看，因为这景象，大清早，然后这里就浓浓的有那种森林的味道，然后可以看到我们的这个柱子啊，或斑驳。或脱落，其实都是要激烈营造，这里有一个废墟的感觉。今天下午不善于练习，所以其实跟他说拜拜了。有机会再来住吧。
没有人的审计行程真的太棒，而且你就可以任意的在这里跟所有的东西合照，然后跟他们互动。我觉得这好像是包场一样，我非常喜欢没有人的审计行程。你们呢？啊，对了，记得点阅、按赞、加关注哦。Oh sorry, oh sorry me oh。欢迎来到台中歌剧院。今天真不巧，我昨天来的时候礼拜一还没开，今天礼拜二11点半开门，所以下次我再来歌剧院。